若是要在动物界找出几位名不符实的，那大名鼎鼎的穿山甲肯定算一个。穿山甲形体狭长，全身有鳞甲，但事实上它打洞的能力远没有达到穿山的程度。成年穿山甲能独立挖出深2到4米、直径20到30厘米的洞，所以要猎到它们并不难。多年来，穿山甲一直是被人类猎杀。2014年7月，由伦敦动物学会主持的 IUCN 红色名录物种存续委员会穿山甲专门小组发出警告，指穿山甲是目前全世界最常被走私买卖的哺乳类动物。民间有人认为穿山甲的鳞片有活血通经或产妇下乳等药用之效，但这一说法并未得到中医权威的证实。而从西医的角度来说，穿山甲的鳞片和肉没有任何药用价值。而且据自然杂志介绍，一只野生的穿山甲体内还携带着多种寄生虫，其中包括对人体有极大危害的弓形虫、肺吸虫、绦虫、旋毛虫等。以弓形虫为例，维基百科是这样介绍它的危害的：弓形虫病是一种病原体为弓形虫的传染病，通常病症为轻微或具有自限性，但是会对胎儿和具有免疫缺陷的人或猫造成严重甚至是致命的伤害。所以多年来，弓形虫一直是对人体健康危害极大的寄生虫。虽然不能食用，但穿山甲身上的一个器官却吸引了不少动物爱好者的注意，这就是它那无所不能的大舌头。比起鳞甲，灵活的大舌头才是穿山甲身上最厉害的器官。穿山甲以白蚁、蜜蜂等昆虫为食，视力不佳的它靠气味寻找食物。一旦发现食物的踪影，它便用前爪打破白蚁或蚂蚁巢。当蚂蚁躲进洞穴后，穿山甲的大舌头就开始发挥作用了。自然杂志称，一只成年穿山甲的舌头长度可超过40厘米，但直径仅有0.5厘米。这种怪异的舌头能够轻而易举地深入洞穴内，将洞穴内的白蚁一扫而空。用后腿走路，用尾巴平衡，靠一根舌头觅食。还有比穿山甲更古怪的动物吗？本期节目就到这，我们下期再见。